曲歌王许富凯带来这首《今夜搁在想你》，谢谢教授，谢谢。新家的朋友，后面的朋友，挥个手一下。一切亲像在梦中，唱一下这个。离开已经几多年，今夜搁在想你。思念的暗暝，望有当时美。无缘的为我来离开，今夜想着心伤悲。想当初你甲我甜蜜的情意，袂去啦。几多年，今夜搁在想你，你的声音令我心稀微。无缘的无论伫倒位，我会永远思念你。虽然我已知影你甲我已无缘。香山朋友的尖叫声在哪里呢？我听一下。已经几多年，今夜搁在想你。一切亲像在梦中，离开已经几多年，今夜搁在想你。凄凉的暗暝，望有当时美。无缘的我来离开，今夜想着心伤悲。想当初你甲我甜蜜的情意，我连唱好无？袂去啦。想你，袂去啦，无缘的今夜，搁在想你。谢谢，今天我爱兄弟。上大声会当到什么声音？我听一个好无？迄，好，小心。迄无叫的是，我有叫吗？谢谢。好，天哪，我被告白了，我的妈呀！我爱你。没事。所以爱我是假的，是不是？
好 ，OK。那个2楼那个堤防上面的朋友，你们小心哦，我这给你了，哎，谢谢2楼朋友，谢谢后面的朋友，谢谢在妈祖庙面前的你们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来唱几首，一首很，我怎么讲呢？因为最近疫情的关系，好不容易，终于比较趋缓下来了。所以要唱这首歌，就好大家拢平安快乐，就好，谢谢。我也需要一些那个手机的手电筒。我们看一下有多漂亮，我们今天就把这个广场照亮。顺着你的心，爱你的人踮身边照顾你，就予我平平静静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。若是寂寞的时会当不想你。 谢谢现场所有的朋友，谢谢你们今天这么晚还留下来听我唱歌，谢谢，感谢大家。我忘记掉了。花开经过时，不通再等你，阮心。 像袂开的花蕊，青春已经褪了色，也无人来同情。若爱你，哪通怨恨你？就予伊平平安安、舒舒服服，顺着你的心。 爱你的人踮身边照顾你，就予我平平静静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。若是寂寞的时会当不想你，就予你平平安安、舒舒服服，顺着你的心。爱你的。 踮身边照顾你，就予我平平静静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。若是寂寞的时会当不想你。就好，谢谢，就好是跟着you。 快乐，谢谢。耶，非常好听的一首祝福。哎，阿凯，那你这个唱歌啊？真正的，这首歌嘛是要让现场所有朋友祝福对不？大家拢感受到。我拄仔咧台下刚听伊唱歌，
我拢忙去啊，对啊。真是让人如痴如醉啊！我跟你讲哦，我头一摆生目睭好白白，看最后一个歌星唱歌无人走的。有啦，今麦迄行路唔知算。什么都不讲，要变数，要变数，你也用气一个哦。做这遐久啊，变数马上气一个。我咧讲20-30个呢。无人走，无人走。对对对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看咱香山的这个乡亲吼，看大家活热情啦。是是是。这个弟弟哦，阮开场手下到即马已经下3点外钟啊。真的哦。我就怀疑伊暗时等伊困哦，手会安尼。你保重啊，保重。哎啦，这体力嘛爱做好呢，规严拢安尼呢。我爱许富凯就好。哎，我甲你想问一下，你这摆啊一地安尼做偌济钱啊？2000哦。3000哦。看伊迄个电费啦。电费吼，会几粒啦？哦，我知影，哎，这个爱心差不多3500啦，4800。来，再来，有没有最高的？来，有5000的无？有6000没？喂，我这不是咧卖物件啦。哦，4800来开咯。唔管偌济啦，这拢是吼，咱所有支持跟阿凯吼，在亚美在粉丝吼，伊个热心啦，吼，这不是讲这偌济。真的，你看他都多感动啊，真的很感动哦。我这贼爱你。刚刚被你一撞哦，这个心脏还是停不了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不是也不能停啊，就是所以吼跳很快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知道阿凯每次唱歌这么有感情，因为他这个感情都是要还给所有粉丝的。是啊，真的，这确实。我拄则甲徐富凯翕相啦，我都安尼个烂的安尼啦。我讲我听到伊的心脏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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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讲徐富凯，你心脏跳就紧的呢，伊啊头一看伊规个面啊痛痛啦。我你是安怎？伊讲伊紧张啦。伊做避暑的呢，你无看伊做避暑的。不是啊，我的面红是因为你衫裤的关系，就红的。倒掉啊？倒掉啦。系啦啊，主要是讲吼，你嘛是我心目中的女神。哎呦，对啦。对嘛，对啦。哎，但是迄是秀慧姐挖去，伊心中扑扑跳。哎，若我挖去，我惊去，唔是伊保护费就摕出来，拄着路无，来收保护费，钱水拎出来，都大卖好卖。最近大哥演迄出嘛是演迄个啊，你的人生啊。讲到这，我讲哦，我演足侪戏吼，拢有阮阿凯吼，甲阮唱主题曲，哇，迄歌吼唱甲来着，尤其迄个进前吼，迄个生生世世有无？生生世世。你陪放风吹，放你陪伊无后悔，我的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望你陪，你紧陪，天边海角无底水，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掌声鼓励。好听的。哎，我跟歌王合唱，很厉害啊！我跟付钱，不用，我等他付钱给他，我带卡再摕互伊啦。我真正吼，我讲哦，有阿凯唱的歌哦，迄戏拢会受到大家欢迎。讲到这今仔金钟奖，我足欢喜的，因为我之前演的迄面部客栈，今仔有得奖，可能人家唱歌妈做5歌比，真的很开心。歌而优则演呐，谢谢，那他搞的哈，太厉害了。希望我后摆咱甲你演兄弟。好，我期待。我带转来，我就甲这个单位讲阿凯要甲我演，这已经安排起。哎，你阿公啊嘛？无啦，你是超过啦，我爸跟他差不多。对啦，一定是演我好戏嘛。啊对啦，对不？哈，啊无，我是希望讲我当演伊的小弟啦。哎，喂。啊，你有人上迄个海报无？我拢无呢，我因为吼，我最近我已经2-3年拢无拍。较无资金哦，只会甲你赞助。唔怎讲的吼，哦，加下巴。我的歌声就是礼物嘛。啊，对，是大家有多感动。我跟你讲，我较早出来唱歌吼，我嘛是有像迄海报，咧送人，你敢知？啊，送，就寄过来。我若送人海报哦，我暗时来倒等你困哦，我讲面淡。闲啊！我上摆拢讲了，我今日老出来唱歌，老送海报，等去困，都面淡。你讲哦，你即摆伫妈祖庙的面头前，袂当讲迄落哦。无。妈祖咧休困啊，门关着。我甲知，迄是你讲的哦，迄是你讲的哦。哎，我唔敢讲这个话，跟我无关系哦。真的啦，所以我都唔敢。哦，我送的迄海报较有意义，你知吼？我送的海报最有意义的，为什么？我平常时若无聊，当初做无聊的时阵，我都是看秀慧姐直播。对啊，半夜直播收获满满。
对吧？我跟你讲，我送的海报无产像因咧送出无生意。安怎讲？因为海报是穿一领衫嘛，我的海报吼变化多端哦。你若无聊时，你摕赖大个行行的有无？变3点的，做无聊到行行的有无？吼，规张烧了了。你这张足贵的，成本足贵的。真的啦，我好来，紧好，唱歌啦，有人咧画圈圈啊。歹势，对啊，要唱歌进前吼，因为吼，咱拄则咱现场的观众朋友要求讲吼，想要甲阿凯吼来做阵合照。阿凯吼，是不是吼？即马咱吼，赶快对这个，我们跟下去。咱吼做伙甲咱所有的这现场观众朋友来翕相。大家哦，要记得哦，把你们的手举高，把你们的爱心，把你们的耶都比出来，好不好？来，大家来一起哦，我数到3哈。好，再一张哦。谢谢。好，那现在赶快给阿凯啊唱歌。对。来。我煞要唱这首歌叫《安静》。是恁这摆最较到唱歌哟。我给你。你做你啉。我跟你讲啊，国际巨星在演唱的时候都是一边唱一边喝水。对，真的是这样，因为吼，伊爱把雄厚的这歌声表现出来。献给你们了哈。对。来，来唱出来。这首歌我第一届伫迄个外口的活动第一届唱，叫做《安静》。安静。安静。非常好听的歌曲，来，我先鼓励一下，安静。我的粉丝我有唱哦。总在夜深静，小雨的你，点点淋了甲边，有影无声的电视，感款着情，阮无心来流行。回想一年无一个秋天，坐伫离别的车内面。心对窗外路，飘落满地伤心，心过站上袂停。如今习惯一个人安静，袂记过去，为啥人担心？无完美结局，哪会有幸福？空留一片褪色相思。如今习惯一个人过日，愿意找也不愿提起，孤单的路行，不管是巴黎，陪阮是疗伤的风景，阮只要安静。提防顶管的朋友，注意安全。总在夜深人静，小雨的边，点点淋着甲边，有影无声的电视，感款着情，阮无心来流行。回想一年无一个秋天，坐伫离别的车内面，心对窗外路，飘落满地伤心，心过站上袂停。如今习惯一个人安静，袂记过去，为啥人担心？哪会有幸福？空留一片褪色相思。如今习惯一个人过日，愿意找也不愿提起，孤单的路行，不管是巴黎，陪阮是疗伤的风景，阮只要安静。如今习惯一个人安静，
袂记过去，为啥人等时无完美结局，哪会有幸福？空留一片体色相思，如今是阮一个人过日，愿你的世也愿提起，无大的路程，不管是别离，陪阮是路上的风景，阮只要安静。谢谢，安静。谢谢。接下来呢，耍人要来唱这首歌，我相信哦，大家拢会晓唱，拢有听过，足简单的4个字，教我做会唱的话，做一个，哦，这厉害嘞，做一个。敢咱较大声的，唱俺来妈祖婆听者，找一个。带来这首无人熟悉，谢谢。你敢有听到落雨声？像是别人在笑我，朋友的感情看甲这呢重，心爱的人甲你相共，哪会到今仔才知影？原来恁行甲这呢晚，朋友的感情煞来风稀人，失望的心情无地放。相思的目眶内底讲白惨，无我心肝头是疼几工，不忍心来听看你欺骗的话，莫搁讲遐尼多，找一个无人熟悉、气氛的所在，烧酒一杯、2杯、3杯，当作是笑话。无聊的笑话，今仔我好想要讲，就想要离开两个，做一个远远的所在，困苦一暝、2暝、3暝，醒来自由飞，对因来笑步，踏着轻松的脚步，心所爱的人再会。给我们现场所有的长官、工作人员热情的掌声加尖叫声，很辛苦。也给我们秀慧姐、文祥哥热情的尖叫声，谢谢。第一组好你哦。你敢？哦，亲像是别人在笑我，朋友的感情看甲这呢重。心爱的人甲你相共，哪会到今仔才知影？原来恁行甲这呢晚，朋友的感情煞来风稀人，失望的心情无地放。相思的目眶内底讲袂采，无我心肝头是疼几工。不忍心来听看你欺骗的话，莫搁讲遐尼多。找一个无人熟悉、气氛的所在，烧酒一杯、2杯、3杯，当作是笑话。无聊的笑话，今仔我好想要讲，只想要离开两个，找一个无人熟悉、远远的所在，困苦一暝、2暝、3暝，醒来自由飞，对因来笑步，踏着轻松的脚步。再一次哦，找一个无人
人识赛，气氛的所在。烧酒一杯两杯三杯，当作是笑话。无聊的祝福，即嘛我想要讲一首歌，离开两个字，我一次给你们最是。远的所在，困苦一暝、两暝、三暝，时来自由飞。对的祝福，踏着轻松的脚步，心所爱的人再会。谢谢乡下的朋友，谢谢老粉丝，谢谢。谢谢许富凯阿凯，谢谢，我也要谢谢我们。